豪天地 SPLASH 夏日池畔派对第二浪近日再度驾临 Hard Rock， 给澳门送上了一抹清凉。这个夏日瞬间变得性感而又火辣，这次的派对特别邀请了国际级大牌 DJ 以及 MTV 人气 VJ 到场助兴，当然也少不了最火红的派对热点以及最帅气的派对潮人。Right here at the MTV SPLASH Party at Macau. Lil Jon 又称欢乐之王，成名绝技光音乐柔和了混合电子鼓、低音吉他营造的重节拍以及粗犷的唱腔技巧。Oh man, 了不起，非常不一样。This is awesome. Best night of my life. Very great, very great.有趣的 Splash Party 之后呢，现在我们就来到了新豪天地的 Club Cube， 稍后全球著名的顶尖 DJ T-Pain 呢将会给我们带来最震撼的音乐。 曾两度荣获格莱美音乐大奖的绕舌歌手 T-Pain 可谓是当今乐坛大红人，有这位多才多艺活力十足的歌手坐镇，今晚注定将是一个难忘的派对之夜。No, no, let's go! The maggots with the pain, let's go!